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做椅子瑜伽。我是吴英之老师。坐姿于椅子，看与前方，身体坐直，十指交扣，往旁侧延伸。吸气，再往旁侧延伸。手扶大腿，手指上拉，看与上方，呼吸。手下扶旁侧大腿，手指上拉，看上，呼吸。往后横伸，看与后，颈胸腰部横伸缩，收回。手扶大腿外侧，再换边横向，吸气，反扭横，手腰酸，侧身式，顺着手来，颈前身前成半弯月，手下交扣手腕，手拉上手直，头放手臂后，深呼吸，胸直腰直，喉部对与天空。腕部交错，手下扶，手直，侧身上拉，弯侧旁侧于自己的最多。腕部再次交错，拉腰正与手直上方坐。腕部若交错，鼻尖脊椎中，掌和大拇指扣，手直耳早闭。下巴收低，耳朵下走，伸腰直直，坐姿椅子，两手大大，收下走，椅子的后，掌根与椅子中，食指在外，吸气推胸部，喉部一直后拉，头部一直仰后，手指拉紧胸。腰部做暖，颈胸做暖，吸气臀夹，后弯收起，腰臀正位多，臀部夹紧，在肚子用力，深呼吸，脚板踏定，臀部中，收回时，深看与前，吸气手大，做横伸式收。椎体做相反动作收，调与呼吸，再看与左手横后。吸气，转身面对椅子，手指扶于椅背，身体下前弯，膝盖直背直，头一直下腮。站姿前弯式，收脊椎侧弯正。蹲下后，尾部耻骨下，拉腰椎侧弯特有用。深呼吸，鼻子做吸，蹲式，膝外，尾蹲，胸直，耳早闭。吸气起，手继续拉着下巴扬起，鼻尖一直上，拉紧喉胸，鼻尖若有上，腰部更是直。吸气收回站姿前弯，深呼吸，鼻子做吸气，手直背直头腮，吸直，吸气，站姿，三脚，右脚上，下脚直，上脚直，手扶腿或扶辅具，椅子上，身下前弯，三脚前弯，站式，站姿势，呼吸，正三角横于椅子上，拉紧胸腰部正位多，四肢直直，呼吸调息。手下，脚下，再换脚，放于辅具椅子，身体下前弯，膝盖打直，坐标准，往下延展多。
脚尖的松，肚子的收，正三角，左手落左脚旁，右手直仰在上天空。鼻子做吸气，嘴巴做吐气，从无止息手下。转身收回，坐回椅子，身体语坐，调整衣服，双手打开，横身语后吸气，这次右边转，串流中功法，每个方向做，从无止息在每个式子活络。吸气，食指交扣，胸腰与上天空。这次耳早臂沿着后延伸，耳朵早手臂上延伸，调整侧腰与正去走。右手放于耳壁旁，看下左斜后。拉腰部右边疼痛，拉腰部右边弯侧，看右下，拉左边问题多。腰部左弯侧，侧弯左腰疼，看右下斜。食指交扣，放头后，一直后躺，拉紧胸腰背，问题坐于弯后。休息一下，能躺多久算多久。深呼吸，往前环抱，收一下，刚刚身体弯后紧绷。